直播。昨30日晚上9点时许，因电信费问题，刘姓男子与通信行女店员发生口角。当女店员要报警时，刘男将女店员拉到店门外，并持安全帽攻击。检警获报抵达现场时，该男子已自行离去。女店员验伤后到派出所提告，警方也已循线通知涉嫌男子到案说明，全案将依照伤害函送地检署侦办。